在未来世界，怒气值变成了可再生能源，因为科学家发明了一款暖宝宝，可以从生气之人的情绪中提取能量，从而转化为热能，让北方的冬天不再寒冷。3·9寒天，大雄穿着短裤在外面遛弯，恰巧碰到穿同款短裤的坤坤不敢回家，因为他的爷爷就像个煤气罐，随时有爆炸的可能。弱小的他可没勇气跟红脸的关公对抗，事不关己，大雄先撤。本想回家取暖恢复血条，却发现煤炉中没有火苗，顿时指着偷懒的小多拉就破口大骂。可家中早已没有煤油，因为赶上元旦，卖煤油的店铺正在关门跨年，就连家中每年都用的被炉，此时也变成了废铁疙瘩。大雄顿时气到血管爆裂，见此情景，小多拉立马把他当成了插座。下一秒，大雄的怒气值清零，原来这个平平无奇的暖宝宝可以吸走怒气值，并将它转化为热能。好家伙，这种取暖神器挂在某宝上起码得9块9包邮。然而很快，暖宝宝的能量就被耗尽。据小多拉分析，这是大雄刚才不够生气，于是小多拉决定卖队友。この間ママのメガネ割れてたでしょ。昨日は買い物に行ってお釣りをごまかしたし。のびちゃん！眼看老妈要把大雄变成妙龄男尸，小多拉赶忙充能。下一秒，老妈竟表示过年不打孩子，攒到年后一起打。而两人也靠老妈的怒气值狠狠取了一波暖。可小多拉却担心暖宝宝扛不过今晚，于是两人一拍即合，找到了小镇中杀疯了的男人。小多拉将暖宝宝插入胖虎体内，然后准备在线挑衅。岂料胖虎今天并不和善，反而和善，因为他手握上百张抽奖券，决定靠他在新年体验吃喝玩乐一条龙。只见他来到抽奖现场，就把上百张抽奖券砸在了桌上。小多拉深知抽奖的套路，认为百发零中的胖虎届时定会怒气值拉满。胖虎首发喜提安慰奖，但他自认票子多，1、2、3等奖早晚会被自己轻松拿下。看着有票子就有底气的胖虎毫无生气的迹象，大雄感觉在胖虎生气前，他俩会先被冻成妙龄男尸。就在此时，小扶手拿新款玩具，想约大雄闺房相聚深度探讨。可现在大雄的眼中全是胖虎，看着自己主动白给，大雄却另结新欢，醋往小夫一脚地板油气跑了。大雄只可惜错过了这波到手的移动电源，而另一面的胖虎终于有了生气的迹象，可惜阿呆手欠，摘掉了插头。胖虎的怒气无道具压制，顿时便开启了红脸特效。伴随着最后一摇的结束，胖虎避开了所有中奖机会，喜提上百个安慰奖。大雄高兴极了，觉得再加把劲，这波怒气值都够过冬了。于是他变身嘴强王者，拿没中奖说事。觉察到异样的小多拉上前查看，整个喵都惊呆了。就在大雄摆出18般嘴技后，胖虎终于炸了，将两人炸成了一滩番茄酱。没死透的两人完全不在乎伤情，只可惜错过了这波能量。但大雄突然茅塞顿开，想到了一个媲美胖虎的红棒。他来到坤坤家，拉着他主动送死。岂料红脸关公一开门，就吓得大雄原路返回。但为了凑足过冬的能量，大雄主动卖了队友，并在背后玩起了背刺。红脸关公瞬间恢复正常脸色。大雄建议坤坤游手好闲，引得关公再次杀上门。可下一秒又觉得孩子就应该及时行乐。听说关公最忌讳家中吵闹，大雄便在家中跟坤坤玩起了篮球。关公一秒杀到战场，却希望他们闹得更猛烈些。这下就仿佛打开了潘多拉魔盒。大雄跟坤坤从篮球玩到枕头，关公的脸也是红白脸特效无缝切换。然而就在大雄想拿走暖宝宝时，坤坤却希望把他留给自己，因为他也渴望过上正常生活。他出门时不慎跌倒，球砸到了关公脸上，意外撞掉了暖宝宝。坤坤本以为关公会怒气值拉满，可他却关心起坤坤的伤情。原来关公也渴望跟孙子拉近关系，可不懂得如何交流的他误以为严师出高徒。坤坤将暖宝宝归还给大雄，因为爷孙俩找到共处的方法，已经不再需要暖宝宝。妹子的魔力到底有多强？静香只是开启化疗模式，就让胖虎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了。看到大雄这表情，就知道胖虎要释放技能了。当着小女友面前打大雄，这是要让大雄祝孤生啊！小料胖虎并未尽兴，觉得农夫三选才是最棒的。直到大雄被吓退，静香才站出来，要与小男友愤不平。可胖虎动起真格来，连妹子都要一起打，但静香并未退缩，吓得小夫脚底抹油逃了。看到大雄被吹成吉娃娃，蓝胖子也是无语了。古人云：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被打了就要打回去，这不是让大雄去送人头吗？蓝胖子只好拿出痛苦反射镜，然后伸出锃亮的大光头，让大雄别客气。如果把蓝胖子想象成胖虎，大雄可就要下死手了。小料头疼的不是蓝胖子，而是下了死手的大雄。只要打了拿着镜子之人，自己则会收获双倍的疼痛。天晴了，雨停了，大雄觉得自己又行了。此时的胖虎正接受着静香的化疗，强者的拳头也该惩奸除恶，而不是欺负弱小。看着自己的拳头，
胖虎发誓要与大雄化敌为友。大雄潇洒地走出2步，就路遇胖虎。大雄本能的就想逃，完全忘了自己手中还有反伤甲。胖虎本想露出一个人畜无害的笑容，可这笑容让大雄不是一般的慌。胖虎要当一个好人，还让大雄把以前被打的部分打回来，这要求太夸张。可胖虎都开口了，大雄只能乖乖接受。可惜这伤害却双倍的返回给了自己。第一次求被打，这感觉让胖虎爽嗨了。小夫不嫌事大，也想把曾经在胖虎这里受的伤回赠与胖虎。小夫开口技高能，什么长得像星星，什么你唱歌那是魔法攻击，走过路过那是绝对不能错过。你一句口嗨，他一句口嗨，胖虎心想爆发，开始用笑容化解了心中的怒火。谁料小夫玩上瘾了，一记陈年老脚，这下玩大了吧？俗话说得好，老虎的屁股摸不得。既然胖虎改了性子，那大雄手中的魔镜也失去了存在的意义，直接当街丢弃了。这就便宜了静香，远远飞来一个球，眼看就要直击静香的脑壳，可疼的人却不是静香，另一面的3个臭皮匠还在疯狂逃命。大雄只是停下脚步准备吃瓜，没想到就吃到了自己身上。说好的世界和平，说好的当彼此的守护天使呢？可胖虎却记得静香的教诲，拳头不是用来欺负弱小的，但不用拳头不就可以了吗？胖虎一记陈年老脚，脚气散去后，大雄也挂了。大雄找镜子的囧样被蓝胖子看到，蓝胖子想不明白，有神器在手，咋还成这样了？听说大雄弄丢了道具，蓝胖子真是气不过。这时，牙科医生捂着自己一口老牙，嗷嗷直叫。那么问题来了，牙科医生到底是为谁拔了牙呢？这是一罐平平无奇的气体，却能把索然无味的事情变得戏剧化。大雄只是出门送个货，竟送出了生离死别的壮烈感。大雄的假期日常，除了睡觉就是睡觉。为了让他的生活多点惊吓与惊喜，小多拉送了他瓶可以把任何小事都夸张化的气体，并把它喷在了人体最臭的2个部位。下一秒，老妈上门寻找跑腿工具人，就看到大雄白天装尸体，于是1秒开启说教模式。明明是日常唠叨，却让大雄感动的口水从眼角流了出来。他一把拉起老母亲的双手，对虚度的7年进行反省。感动的老妈恨不得今晚多加2菜。他将快递交给大雄，而大雄也1秒开启大眼特效，发誓要当个合格的跑腿小哥。他们走出大门时，外面是乌云密布，狂风肆虐。看到环境如此恶劣，老妈有些于心不忍，可再苦再累也不能凉了老妈的心。静香在路上看到了自带狂风特效的大雄，听说他是要去送快递，静香1秒跪地，表示要送一起送，否则臣妾就跪地不起。可大雄觉得男人要以事业为重，但那并不影响自己喜欢你。而静香也给出了肯定的回答。帰りを待っていてくれるかい？何年でも何十年でも。好家伙，年轻人的爱情果然刺激。接着，大雄又开着狂风特效碰到虎父2人，邀请他去打球，岂料他竟一口回绝。胖虎带你玩那是人情，如果你啪啪打他脸，那就会把人情玩成尸骨。就在大雄要被徒手爆破时，一位大天使降临人间，随口一句吆喝，就吓得虎父一脚地板油，直接跑路。听说大雄是为了保护快递被锤成了人渣，老师只觉得这辈子都没见过如此有味道的男人，当场授予他血气方刚精壮大男孩的荣誉称号，并决定把他的壮举写进校史。而在家等待大雄归来的小多拉，因为有气体的影响，看到花瓣掉落，都怀疑大雄出了意外去了地府。殊不知大雄还真就出了意外，因为他迷路了。他来到神城家中，向对方询问那个神秘的收货地点。好巧不巧，神城还真就知道。他表示先往左再往右，然后就到了，默默给大雄指了条活路，却不肯留下公与名，只希望他能够平安归来。接着大雄按照提示来到一处拐角，就看到一头出生1个月的小奶狗要刀了自己。危难时刻，一名花甲老太用自己的身躯牢牢锁住奶狗，并要用自己的生命为大雄开拓出一条活路。好家伙，大雄上辈子一定是拯救了火星。经历了9980难后，大雄终于来到了收获地，而最后一难便是落水之难。明明成功近在咫尺，大雄却怀疑自己要命丧于此。但想到来时之路上许多人给予的帮助与鼓励，大雄深深感受到了世界的温暖。他将货物成功送到了神秘的收件人手中，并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准备回家领赏。但他没想到，虎父2人竟要给81难上再加1难。眼看大雄要被锤成渣渣灰，静香一招如来神掌，讲出了大雄替母送货的伟大之举。听闻此话，虎父2人下跪磕头，一气呵成。在等到大雄的谅解后，他们成了最棒的知心好友。大雄在夕阳下跑向家的方向，而母亲早已在门口静候多时。虽然只是短暂的分别，却犹如一眼万年。回到房间后，
今天的种种让大雄感受到了成长，他将这些珍贵的经历写进了日记。可写完日记后，他才发现内容平平无奇，原来是二手道具的效果到时了。静香和学霸在公园约会，大雄气急败坏，竟把静香带回家后，让她夜不归宿。老妈的说教对大雄来说已是家常便饭，也是摆脱不了的噩梦。这回大雄脚都听麻了，才过去了15分钟，按老妈的尿性，没有1个小时是唠叨不完的。可一会儿，大雄还要跟未来媳妇静香约会，为了爱情，蓝胖子拿出了可以更改时间流速的疯狂时钟。蓝胖子把房间里的时间调快了60倍，挂钟的指针如陀螺般旋转，电视节目也快到根本不知道在播的啥。房间一点点变暗，大雄看向窗外，居然天黑了。想到自己错过了静香的来访，大雄险些要跟蓝胖子拼命。蓝胖子推开窗，让他好好看看外面，这不还是大中午吗？时钟指示加快了屋内的时间，蓝胖子把按钮拧回去，屋内的时间恢复了正常。拿上疯狂时钟，大雄开开心心的去 IP 了，先来个20倍加速看看效果。果然，老妈的声音变得不知所云了。大雄玩上头了，时间越调越快，老妈也变得越来越鬼畜。最后妈妈累坏了，大雄只留下3个字：妈妈您说的都对。看到大雄脱离苦海，这疯狂时钟得物归原主了吧？但这道具借给大雄就像泼出去的水，大雄没过老瘾，怎么会放手？再啰嗦，直接房间里的时间放慢1000倍。这下蓝胖子想追上大雄，可要比登天还难了。妈妈看到蓝胖子像是死机了一样一动不动，瞬间好奇宝宝附身，结果妈妈也死机了。大雄左等右等，不见静香人影，觉得必有猫腻。半路上被一个开跑车的小胡子按喇叭吓了一跳，还被倒打一耙说成傻子。大雄气不过，直接疯狂时钟奉上，跑车变成了铁王八，一只乌鸦飞到小胡子头上生产老八。大雄心想，这下看谁才是傻子。大雄在公园找到静香时，说好了去大雄家的他正和学霸相谈甚欢。大雄觉得自己头上长出了一片呼伦贝尔大草原，他都做了一套广播体操了。学霸还没说完牛顿的绝对时间概念，再这样下去他就好成绿巨人了。大雄拿出疯狂时钟，直接给他快进，美滋滋的领着静香回了家。大雄一回家就想把老妈当保姆用，可千换万换也换不出老妈。老妈呢？老妈还和蓝胖子一起在房间里卡着呢。他只好自己动手丰衣足食了，用了疯狂时钟，分分钟就烧开了水。吃喝不愁，接下来就是找点乐子了。就算玩到山峰没有棱角的时候也没关系。可不管静香是想打牌、下棋还是听歌，大雄都是一副兴致缺缺的样子。要大雄说的话，2个人大眼瞪小眼的看着对方发呆就很快乐了。静香可不是大雄这种游手好闲的家伙，正想训斥大雄一通，就被大雄用疯狂时钟弄到卡带了。人生何必太匆匆，这就是大雄悟出来的人生哲理。就这样面对面坐着，细品老婆那可爱的生气脸，不香吗？品着品着，大雄就见周公去了，睡相还不太好看，直到静香的手落到他的肩上才醒过来。大雄追着被气走的静香下楼，才发现蓝胖子和老妈还在房间里卡着呢。大雄刚解脱了蓝胖子和老妈，门外却传来静香的尖叫声，这咋还半夜了呢？又一次用实力夺得了睡神头衔。喝大了的老爸看见大雄和静香孤男寡女半夜不睡，感叹儿子终于长大了。但做错事被训斥也是逃不过的了。都这么晚了，静香到底该何去何从呢？小伙伴们有好的建议吗？你们知道爱而不得4字的背后有着怎样凄美的爱情故事吗？它曾是隐居于后山的一只狸猫，却因为城市中顽劣孩子的肆意猎捕，从此便失去了可以隐居的栖身之所。大雄作为弱势人类，天生便对弱小的生命心生怜悯，想将自己省下来的粮食赠予狸猫。可作为睡在同一屋檐下的伙伴，小多拉又怎会看不出大雄的奇怪之处？他跟随大雄来到后山的隐蔽之处，痛斥着他投喂野生动物的恶劣行为。可当他看到那张萌萌的脸庞，还是不经意间展露出自己的善意。这是2猫的第一次相遇，而狸猫也用示好的俯蹭，希望自己可以在小多拉的时光中留下痕迹。2人为狸猫取名梨子，而梨子也用笑容接纳了这个爱称。然而就在此时，那些恶意捕猎的顽劣少年再次归来。为了保护这个被吓到瑟瑟发抖的初见伙伴，小多拉将一片伪装液放在了狸猫头顶，并用树叶为其遮挡住巢穴。胖虎虽然从狸猫身旁走过，却因为小多拉赐予狸猫的隐身效果，让他在大难中存活下来。正是小多拉拯救狸猫的初心，让这只不曾远离森林的狸猫渴望起爱情。可小多拉早已心有所属，而他的今生所爱此时却正在移情别恋。为了让小多拉遗忘掉这段不愉快的光波，梨子在河中捕了整整1天鱼，并将它默默放在了小多拉的门前。第2天又采摘了整个后山的蘑菇送给小多拉。可当他再次要为小多拉寻找水果时，却误闯神成家，险些丧命。可惜他所做之事并未被小多拉所知，
而小多拉依然沉浸于对小咪的喜爱，但他却不知小咪所爱，仅仅因为一个小鱼干，小咪就再次离他而去。在小多拉最悲伤之际，梨子叼着偷来的水果前来，希望水果的甜可以让小多拉忘记心中的痛。他认为最好的事情便是陪伴在所爱之人身边。直到这时，小多拉才意识到这2天的礼物其实都是眼前的梨子所送，然而他却用最狠的话让梨子不要阴魂不散，更责备他用偷来的水果示好是低劣的行为。可梨子已将这份爱变成了依赖，即便被小多拉说教，他也不离不弃。可惜2人的关系让小咪产生了误解，于是小多拉不再如初貌那般完美无缺，认为彼此间是不同物种，无法互相了解，单方面的所爱只会自伤以及伤及他人。曾经的梨子不懂什么叫做心如绞痛，但经过这次感情伤痛的他已彻底明白。看着小多拉爱而不得的模样，梨子终于决定放手。他将自己幻化成狮子模样，让小咪意识到小黑只会大难临头各自飞。而在真正的危难关头，只有真正爱他的小多拉会舍弃生命挺身而出。梨子为了成全小多拉的爱情，被自己所爱之人打得体无完肤，而小多拉也与小咪破镜重圆。看着2猫诉说着对彼此的想念，梨子也终于释怀了。他将伪装液留在现场，便返回了森林。看到伪装液的小多拉也明白了那个爱自己的梨子为自己的付出。爱一个人其实是一场付出与索取的交易，而梨子用自己赴汤蹈火的付出，终于换来了在小多拉漫长岁月中的一点记忆。